云林北港潮田宫妈祖的绕境夜过火车矛盾咧游街，讲民众可能是为着要烧抢，为这个火车顶压落来的平安小物，怎起冲突拍甲老火老地。另外可能是去卡到绕境放炮的火势，这个身段怎导火烧起来。民众第一时间佫抓准是发炉，尾也看这个火愈烧愈大，才知影代志不妙。发生冲突的地点是伫北港的民主路甲艺民路口，当头白日，过来查甫人当咧相拍，边仔民众是赶紧将因扭开，场面激动。北港妈祖照景，结果火车游行沿路会等一寡平安的小物，民众为着要争抢，爆发着集体冲突。现场佮传出讲有人闹火，是讲双方最后拢互警方款离开，拢无报案。同一个时阵，北港医院附近有民众冤家爆发着纠纷，警方到现场喷环境水控制闹事的查甫人。查甫人的目睭是疼甲闭袂开，固坐伫涂骹。突然被拉过，一群人拉过来这样。对，突然就一群警察围过来，围过去。那个有一个先生，那个是怎么样？好像是喝醉了。发现一名男子以酒醉有滋事之余，更于警方查证身份过程中不配合外，且有推挤情形，遂依规定使用防护型喷雾剂制止并压制气焰。除了集体冲突，佮传出有火警，敢若是绕境炮外火势去喷着身段造成火灾，民众佮抓准是发炉。后来看到身段火是愈烧愈旺，大家才知影代志无对当，赶紧将现场撒开，到三港消防队有水线来拍火。加在身段敢若烧喷一点啊，无啥要紧。今年北港妈祖的照景大当着假日，参加的民众真多，严格各种突发的状况，嘛互警察甲消防无用试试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